我在做上一支片子的时候，我就看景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是需要找一个像眷村那样的地方，都充满老人的地方，然后我就在信义计划区那边找到了一个无心新村。那无心新村里面呢，正好旁边有一个废弃工厂，是一个军事的，类似像联勤的工厂这样子。我就听说有人在里面玩生存游戏，我就觉得，我现在在眷村看景吧，如果那些玩 BB 枪的人不知道跑来眷村这边打的话，会发生怎么样的事情？因为那个眷村也非常的老旧，看起来也像废墟。那我在想，如果是一个这样的东西，如果变成一个故事的话，应该会很有趣，因为老农民他们之前是打过仗的，那些年轻人是没打过仗的，一种向往战争跟一个已经他逼不得已要去面对战争的这样子的人的冲突，应该是蛮有趣的。所以我就觉得这样子写成一个故事会蛮有趣的，所以就把这样的两个元素加起来这样子。